下载 iTalk BBTV App， 观看更多精彩视频。先前我们在报道中指出，特朗普有可能会在距离大选的这100天内使出各种匪夷所思的手段来确保其能够赢得大选，保民保利。没成想这才没过几天，果然就开始使出幺蛾子，干涉11月即将到来的大选了。日前，美国总统特朗普在推特上发文，公开呼吁推迟本该在三个多月后举行的美国大选，其理由是担心由于疫情使得邮寄投票可能导致舞弊和不准确结果的可能性。他指称说，大选应该推迟到人们可以正规、保险和安全投票的时候进行。目前没有任何证据能表明邮政投票可能导致舞弊，但特朗普已多次高调宣扬这一观点。美国政府选举管理部门为了减少疫情的扩散，鼓励选民在本届选举中使用邮寄选票，希望这能简化投票程序，让选民能在疫情期间继续履行公民的民主义务。但是选举部门这个举措受到了特朗普的各种唾弃。在一连串推文中，特朗普表示，全国邮政投票将使11月份的大选成为有史以来最不准确和舞弊泛滥的一次，并将让美国感到非常难堪。不过，特朗普未为上述观点提供任何证据。他说，民主党人大谈外国势力影响，但是他们知道邮政投票最容易被外国操纵。他还指称说，在已经进行过邮政投票的地区，最终结果被证实是灾难性的。七月初，至少六个州表示准备11月大选采取全民邮政投票方式，以最大程度降低疫情可能对选民参与程度的影响。这六个州分别是加州、犹他、夏威夷、科罗拉多、俄勒冈和华盛顿。上述六州将把选票寄到注册选民家中，并要求选民将填写好、密封好的选票在选举日之前寄回，或在选举日送到投票站。据统计，约半数美国州允许选民选择通过邮寄方式投票。有批评人士指出，邮寄投票有可能让一些在不同社区有住址的人能够多次的投票。特朗普此前已多次高调抨击邮寄选票。不过，美国多次全国和地方研究都显示，没有证据证明邮寄投票会造成大规模的舞弊行为。那么，特朗普这一波操作到底能够真正延迟大选吗？根据一项1845年修订的法律，美国大选每四年在11月首个周一之后的周二举行，在今年即是11月3日。特朗普无法仅凭总统权力延迟大选，改变大选日期需美国国会批准，包括目前由民主党人控制的众议院和共和党人占有的参议院。目前看来，两党都同意延迟大选的几率微乎其微。鉴于新冠疫情，在接下来美国大选中选择使用邮寄投票的选民人数可能创历史新高。批评人士警告，总统或意在损害大选结果的可信度，为他不承认败选结果铺垫，又或是转移人们对当日公布不如人意的第二季度经济数据的注意力。小编非常认同这个观点。正如我们之前所分析，特朗普如果在此次大选中落败，他或许将面临无休止的调查与审问，退休生活可能会变得鸡飞狗跳。所以这种无形的压力将会使得特朗普做出很多错误的判断，从而做出更多无厘头的行为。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请关注、点赞并分享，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我们下期再见哦。